外台积电还说一件更鬼扯的，美国那个什么亚利桑那州台积电啊，简称美积电的良率比台湾高4%。我靠，这个就更鬼扯了，怎么可能比台湾高呢？这个不可能的事情，但是他就这样讲。哦呦，美国的良率比较高，4%，你知道是多少钱吗？高4%，我操，超鬼扯了，高4%呢？他为什么要这样讲？因为呢，就是预测川普会当选之后会对付他嘛，对付他只好宣誓效忠美国的比较好。这样的话，我就没有理由从台湾大量的用便宜的晶片到货到美国去，就不会出现所谓的反托拉斯之类的倾销法，倾销就不会违反这个倾销法，因为美国很喜欢你只要倾销，他就课你重税，课你罚款嘛，是不是？你就不能到货，不然他就惩罚你。为了不被惩罚，所以我只好说谎说美国的良率比较高，没有必要从台湾大量的输出，或者是从其他国家大量的输出到美国去，我直接从美国就好了，是不是？我宣誓效忠川普，所以不要克我不要罚款美国的良率是比较好的，是不是？是不是说谎对，说谎是为了要避开罚款嘛？是的，顺便宣誓效忠川普就这样子反正现在大家都认为川普会当选了嘛差不多那当选就当选嘛就这样子大致上是这样子这样听懂了没有？这样听懂台积电的谎言了吗？如果你还听不懂的话，那我也没办法了因为这个良率不可能，怎么可能盖的新厂是不是？都台湾的工程师飞过去的，是不是？你说一样的东西，结果他那边良率高4%，我靠，这不是鬼扯吗？这就是鬼扯！你说一样，还有人相信；你说比较高，我满头的问号就这样子。好，这样大家了解了嘛？他是为了股东着想，只好这样子讲是不是？宣誓效忠，同时避免被罚款嘛？让大家听懂他内部的含义嘛？他不能直接讲，他只好这样子说发布了一堆新闻，美国的良率特别的好，